Oh my goodness. Hi，我叫 Alex，我是美食整理师。今天在我旁边的是文龙，文龙欢迎。今天为什么来？最近我刚从加拿大那边回来，然后感觉我的下背部就是有一些酸痛，然后尤其是在我弯腰的这个时候，就感觉下背部疼痛非常明显。对，所以我就找到 Alex 来帮我调整一下我的脊柱这块。对，好，欢迎。我们刚刚做完身体检查，接下来我们可以开始整体。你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来吧，来吧。好。可以吸气，呼气，对，放松。Very good. Yeah, you felt that one, no? Yeah. Good. 呼气，对，放松。Good. There you go. You okay? Yeah, I like that. 吸气，呼气，放松，对，很好。吸气，呼气，对，放松，很好。不错。放松，对，吸气，呼气。哇，太， I'm done with you. 去试吗？ Yeah. 放松。力度可以吗？可以。好的。痛吗？痛。痛和有点紧。吸气，呼气。对。很好。I can feel the crack. Yeah. 呼气。哇，不错。Good. 你准备好打包夹了吗？我准备好了。准备好了，来吧，站起来 ，Let's go。
så. Bishi, bihu, kvar så. Så. Oh my goodness. 还好吗？ Oh my god, it will take seconds. Oh. 吸气，呼气。那行。呼气。好，整局结束了，你现在感觉怎么样？我现在感觉非常好。我来的时候非常痛苦，但是我现在就感觉还是很轻松的。尤其是就是整个上背和下背，我觉得现在感觉都很轻松。非常好，太棒了，非常感谢。非常是吧？谢谢你今天来这里学习我们的整集。我和文龙在凯尔开了康，下次见，再见，拜拜。